之前的三期视频分别给大家介绍了华沙、克拉科夫还有格丹斯克，那么这一期视频的话来介绍一下波兰的另外一座重要城市，叫做波兹南。那么对于波兹南的话，我其实并没有另外三座城市去的那么频繁，去的那么多，但是多少有一些印象吧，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波兹南给我的第一印象就是离的德国特别的近，据说开车从波兹南到德国的边境差不多就是半个小时左右，因为只有50公里，你开快一点的话就半个小时就可以到。所以那边有很多会讲德语的人，而且很多年轻人大学毕业之后他们会选择到德国去工作，因为坐火车的话从波兹南到华沙的距离和从波兹南到德国柏林的距离几乎是一样的，所以你就明白去德国赚钱可能还更多一些，而且他们那边很多人学第二外的话都是学德语。当然对于波兹南我的第一印象是什么，我第一次是坐火车去的，如果没记错的话坐火车去的。波兹南给我的印象就是这是波兰少有的或者说唯几的几个城市坐火车会晚点的，因为波兰火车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准时的，但是我去波兹南当时晚了10-20分钟的样子吧，然后回来的车同样也晚点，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这个是比较频繁的。如果要说波兹南的生活水平还有市政建设的话，我觉得先说市政建设吧。我觉得波兹南老楼相对来说多一些，另外的话新城区相对来说要小一些，然后整体感觉我觉得要比前面三座城市会稍微低半个或者是一个档次。同时的话波兹南这边它的一个生活方面我觉得物价要比华沙稍微低一点，但是低的不多，差异不大，房价稍微低一些，差不多低20%左右吧。还有什么，还有英语普及率，英语普及率我觉得波兹南可能相对来说更欠缺一些，相比前面的三座城市，因为毕竟它主要的收入来源不是旅游，也不是其他的一些对外的经济贸易，主要还是内需多一些。因为波兹南它本身是波兰一个西部非常重要的一个交通枢纽城市，你知道吧，所以它可能对波兰内部的一些更多，然后就是我刚才说的很多输出的年轻人都是往德国那边跑了，是来波兰这边生活啊。你如果是没有目的性的，我建议还是选前面三座城市。如果你是有目的性的，比如说你有一些物流的业务，或者说你有一些厂房是在波兹南附近的话，那么这个城市可以作为参考，或者说你是想把波兰作为跳板到德国的话，那么波兹南也是一个不错的地方。我只能这么说，再深入的东西可能不能说的太直白，毕竟所有人都在看视频，对吧，不能说的太直白。整体来说吧，如果说波兰城市排名的话，我觉得波兹南从实力来讲或者说从宜居程度来讲的话，我觉得排在第4到第5的样子。挺奇怪的一点，可能是因为它离德国比较近吧，然后波兹南这边的当地人有一种很奇妙的优越感，你知道吧，他会觉得他们虽然说它是一个小城市，它的经济发展程度是不及像什么我前面提的那三座城市的，但是他们的优越感好像非常的高，主要原因还是他们会觉得自己离德国更近一些，另外就是可能因为到德国打工的人多嘛，可能也有一些亲戚朋友返回再到波兹南生活的，这种他们就会总觉得是一种居高临下的角度去审视你。但是我觉得这是一种怎么说呢，小镇青年的一种思维。在波兰的几个城市当中首选肯定是华沙，如果华沙你觉得不合适，那么次选的话应该是在克拉科夫和格丹斯克之间，而退而求其次的选择才是波兹南，我觉得是这样。但是在那边生活久的朋友可能也会觉得波兹南还不错，这个东西所以你很难去说哪个城市好哪个城市坏，只能说哪个城市更适合自己吧。好了，关于波兹南的
介绍我们就说到这里。那么最后还是那句老话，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话，别忘了点击关注。记住哦，我是一直待在欧洲的查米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关于波兹南我再多提一点吧，就是我不知道什么原因啊，但是我发现了，就是波兹南这边相对来说中国和波兰的这种混合的 COP 相对来说要多一些。他们有人说可能是因为那边有学校是这个叫什么教中文的，所以有一些比如说小姑娘或者小伙子对中国文化比较感兴趣，所以可能另一半也比较喜欢去找这种亚洲面孔的。那当然还有人说那边有在做这种类似于什么跨国婚姻的，也有人说反正各种各样的原因吧。但是确实我自己也感觉那边就是这种混合的情侣会相对来说多一些，但原因不知道啊。然后至于说这种混合的跨国婚姻也好，或者说跨国恋情也好，的利弊是什么样的，以后我可以专门做一期视频去讲解一下，或者说给有这方面期望或者说需求的朋友大概分享一下我自己了解的一些情况，以及算是一些经验分享吧，但以后的视频去做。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我到时候看一下怎么去从哪一个点切入，怎么去讲，可以讲的既不伤害某些人，然后又比较客观，然后又可以让你对他有一个比较感性的认识。